它基本上到底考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就是它到时候也是一样会给你一个那个题目档。那题目档的话，就是我刚刚跟各位讲，它有80%吧，哈，就是已经都有了。那只有就是它这个，我先把那个 CLF 先去掉，不然看起来有点乱。那个特殊字元这个把它关掉，它其实就给你这些，然后你要把什么呢？把这些填上去啦，所以基本上哈，像这个啊，你会发现 import 有没有啊？其实就这个，而且它这个很有趣耶，它上面明明就有答案了嘛，所以你只要把它拉下来，复制贴过来就有了，然后缩写为这个，把 PL 拖拉过来就好了。所以其实把这个复制贴到这边来，有没有啊？把这个复制贴到这边来，有没有？然后 data 一有了，data 二有了，还有这个底下的序列也有了，有没有？然后你就怎样？把它一个萝卜一个坑，一个萝卜一个坑填上去，填上去，然后并且把那个刻度，把它填上去，title 也填上去，然后最后 save 成什么样，它有提供那个档名，那把它填上去，基本上这样就完成了，也就有点像就感觉其实说真的不是太困难的事情，OK，好，有没有？就填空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把后面东西分别填上去就完成。啊，做完之后的话呢，我们要做出类似像这边可以看到的那个一个图啊，所以401的话呢，我大概 demo 一下，大概 show 一下，哦，它就最后长成这样子，啊，基本上这个就 data 一，这个就 data 二，所以呢，基本上我们会需要的就是把这个东西有没有啊？它其实上面就有了，所以把它填上去，填上去，然后这个都本来就有了，OK，然后它的序列哈。就是自己用那个 range 去产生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个位置哈，基本上的话，它里面题目也有提示，就是说呢，那我来看一下这边我有给各位那个题目部分，那题目档的话呢，请各位就可以参考一下那个云端上面这边的那个也是 Python 的考试题里面哈，找到那个四类的401部分就有了，啊，其实就是按照这边啦，它这边有相关说明。而且其实都有，有没有存档的名称这边也有，然后呢，就按照它的说明，逐一逐一的把资料给填上去，这样的话就完成这一题了。所以里面的话呢，我们大概就是把这个 import 哦，我们前刚刚讲的就是那个 math pylab 这个哈，这个点那个 pylab 这个pat 这个 splt 这个把它填上去，然后分别把这几个资料。产生之后的话，哦，然后一个萝卜一个坑的，就是 data 一后面的话呢，就是加上一个 lifestyle，但 lifestyle 等于如果你不加的话，你就按照顺序放，而且要按照对的顺序。但如果你顺序不对的话，你就要自己再加一个 lifestyle 等于，这个 lifestyle 等于是参数名称哦。OK，如果你位置哈不再照它的顺序放的话，那你就要加上那个参数。如果照顺序放的话，那你直接放那个参数就可以了，OK 啊，所以基本上就是那个序列，然后第一个资料，然后它的那个我们要的那个 mark 的样子哦，就是长的 bo，你可以看得到我云端上有说明哈，那个 mark 的这个样式，然后最后的话 line width 的宽度大概就是等于二哦，然后分别的话呢，这个地方就是它的轴，这个轴我刚刚可能没有讲到，主要。我们有个 x limit 有没有？跟 y limit，如果你不写成 x limit 跟 y limit 两行的话，其实你可以用这个属性来代替，也就是 x 就是0到10，y 的话就是0到70，也就是用这个也可以表示，等于是 x 跟 y 轴一次可以表示两个啦。OK 啊，不过看个人习惯啦，你可以，因为有的人习惯就是说我先设定 x 再设定 y 啊，但如果你要一次就用这个方法。啊，这个 total 我们刚刚讲过，这个也没什么特殊嘛。啊，x 轴跟 y 轴的那个 label 这个标签，真的要转向哦，这个没考到。OK，如果你要转，你可以啊秀一下，最后再把它 save 出去 close。不过我刚刚发现哦，真的你把它 save 出去哦，它这个程式似乎是有 bug，就跟我们刚刚一样，点开这个，空白，所以那这个是有 bug 的，怎么办？好，算了。啊，考试的时候不管啊，你不要说举手跟那个监考人员讲，监考老师说老师这个程式有 bug 哎，他才不会理你。OK 哦，所以你就照着做就对了。OK 啊，我们如果把它放这样子看一下，
如果这样 O 不 OK？ 哎，就有了。OK，所以哈，今天居然帮他们，不过也我在想说，是不是有可能是因为版本的更改，然后它的语法可能有一些变动，所以呢哈，像这种程式的变动哈，你也不要觉得很奇怪，以后反正呢，哎不行就改，就找看看有没有遇到，有人遇到有没有人找到答案，有的话啊，那你就照着做就好了。啊，另外的话，有时候哈。你用的版本也不要是最新的，哦，自由软体有时候最新的哈，常常遇到就是说最新的版本反而会有之前没有的 bug，那怎么办？没有有那个 bug 你就要避开，所以常常遇到，像我最近教那个就是把 Python 哦做成网站的叫 Django，有一个叫 Django 的东西，结果用最新的2.2哈，反而有 bug，天哪！OK，怎么办？然后就自己要找问题，然后自己要用自己的方法去把那个 bug 给解掉啊，也没有办法，因为它有 bug，你也没办法要求它去修正啊。所以也许在2.3的版本，那个 bug 也许就修正了。OK，所以你可能就期待下一个版本会，要不然的话哈，你可能就真的要写信给那个开发者，看看请他是不是能够帮你做一些更新，就是找到那个 bug 哦。OK，所以第一个哦，请各位试一下401这一题哦，其实真的蛮容易的，程式真没几行，我把它画出来。OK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。叙述方法哦，等于就是把什么颜色就 B 嘛，O 的话就 mark，就是它前面有没有跳出来？不是前面有个 mark 这个东西，一个 cycle 一个点有没有？然后减就是它后面的东西，哦，所以这个叙述方法的话，有个好处啊，就是它把三个东西放在一个叙述里面完成。但是好像，优点是很简短，但缺点是好像细节你就看不到了。OK，所以大概说明一下哈，那这个是证照考试的401题，OK，主要是填空题，所以如果说你们要去考试的话哈。就是把这个填空题给填出来就 OK 了哦。那再来的话呢，也许再看一下那个402哦，402其实也是一个哇，很简单的一个折线图。这个里面的话，刚刚我们基本上都有讲到。那 X 轴就是日期，Y 轴就是多少钱？你这个感觉有点像是这个什么，一个对某一个币，不过。是台币对哪一个货币的一个成交这个汇率吧？不过这个波动没太大了哦，几天就从多少22哦掉到17哦，OK，哦那实在太可怕了哦。如果你买到像南非币嘛，它的利率很高，可是买了之后感觉好像不太保险的感觉，OK，现在还好，哦那可以啊，如果它的那个。它利率好像都蛮高的，存款利率有时候都到6%以上。但是问题是，如果它很快就像这样，咻咻，那等于你的那个汇率的汇差哈，可能没办法弥补，不，你的那个利率可能没办法弥补你的汇率啊，所以这个当然风险是自己评估一下，最好是说你买到一个货币哈，那个刚好又是最低点，然后它的。那个什么利率又很高，然后它又往上爬。像我前一阵子就是刚好美金比较低的时候，在28、29，我想应该也不会再低了，所以我就买一些。然后刚好它利息又3%多，所以我又可以赚到汇差，然后又可以赚到那个定存利息。哎，对，OK 哦，而且它之后要把它换回来的时候，它的那个。就是银行收的那个，就是价差又非常的少，OK，所以其实啊，如果我不换回来，我就反正继续定存就好了，因为美金定存现在相对比台币好太多了，所以如果你放台币定存哦，感觉就其实好像就没什么感觉，不过至少比活存来的好了，OK 哦。而且现在投资什么最快？我发现真的。房地产真的还是相对的比较快，不过好像一般市井小民是没办法，哦。